先下去吧，让朕自己再待一会儿。嗯。青柔，你回来了。我只是回来拿点东西。哦，对了，忘了恭喜你了，你当上皇上了。还有，我有一件事情想求你。何事？我知道我这个请求很困难，但是我们想进宗祠一趟。哦，我们真的只是想进去看看。你所说的我们是？就是我、阿广、大同，还有一个叫孟江的。至于双双呢，我得仔细的考虑。够了！宗祠乃朝廷禁地，不得随意进入。不过，你要是告诉朕你进宗祠的缘由，我或许可以酌情开恩。我就是听说里面有很多奇珍异宝，所以我想进去看一看。这皇宫大内奇珍异宝还少吗？也未曾见你动过心呢。对了，我是听人说，里面的装饰呢，全部都是巧夺天工。我想进去参考一下，好研发乐天斋的新产品。你若还是不肯对朕坦诚，朕也帮不了你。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若真的想进宗祠，途径只有一条，嫁给朕。我难道你不想嫁给我吗？哎呀，罢了，你无需多言。收拾好东西，自行离开吧。我说你是猪脑子呀！你干嘛这么直白的就问宗祠的事啊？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了，一看见他，我脑子就懵了。哼，得，这下踏实了，咱谁都甭想穿越回去了。嘿嘿，我呢倒是觉得无所谓啦。说什么呢？难不成你还想永远都待在这儿啊？哎，是啊，其实我还是蛮喜欢这里的生活的。哎，你看，这是大家送我的牌匾，鲁班在世，这真是莫大的荣誉啊！简直比我拿了奥斯卡小金人还要开心呢！哇，太有意思了！大同，大同，大同，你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？决定了，做人嘛，在哪里还不都是一样的做嘛，是吧？既然有这么一个可以让你发挥才能的地方，哈哈，那还有什么理由让你感觉不到知足呢？大同，哎呀，晴柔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你应该为我感到开心才对呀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俩就别在这儿悲戚戚的告别了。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想一想，怎么样穿越回去。皇上，新皇登基，四海升平，皇上的婚事还需早日定夺。对对对，杨大学士说的非常对。皇上，天下不可一日无君，这后宫也不可一日无主啊！还望皇上早日大婚，保我江山社稷后继有人呐！皇上。怎
会这样？原来真的是慕容氏作恶在先。那看来太后娘娘的确没有做错。说到底，还是我谢延琪对不起你。皇上，尹晴柔才是先皇钦点的太子妃人选，理应立为皇后啊！万万不可！皇上，那慕容家身世显赫，又与皇上有婚约在先，况且大理寺一案已真相大白，以老臣来看，那慕容依允才是皇后的不二人选。够了，皇上息怒。皇后一事，朕自有定夺，尔等无需多言，都下去吧。是，臣等告退。难道三哥与秦柔之间出了什么事？那尹晴柔根本不是这个时代的人，想要嫁给太子，只不过是为了进入宗祠而已。邱公公，在。朕有一事问你。皇上尽管问，老奴定当知无不言。你与晴柔相识已久，可知她秉性如何？这个晴柔姑娘，平日里虽然精灵古怪，可内心却是温柔善良，确实有一颗金子般的心呢。那依你的意思，她是否会做出欺骗朕的事情？这个晴柔为人坦诚，平日里从未有恶语伤人。您不会是跟她有些什么误会吧？尹晴柔想嫁给太子是假，利用太子的情感达到自己的目的才为真。邱公公，你旨。是。着慕容依允为我朝皇后，即日成婚。皇上，您是。皇上册封慕容依允为后，即日成婚。皇上册封慕容依允为后，即日成婚。啊，晴柔，你怎么了，晴柔？晴柔！急着找我来，是不是有啥好消息啊？你们是不知道啊，这外头的风声太他妈的紧了。刚刚躲过谢延辰的追杀，这新皇帝就开始下令剿匪，害得老子都没生意可做了。唉，看来这坏事做多了，还真的不行。你们倒是说话呀，都他妈哑巴了！哎，你没听街上都在传吗？传什么？我成天东躲西藏的，我啥也不知道啊！皇上要娶那朵慕容小白花了，咱们谁都进不去宗祠了，这就都穿越不回去了。哎呀，这搞什么搞啊？我以为是好消息呢，我都跟弟兄们告过别了，这下好了啊，一点面子都没了。哎呀！哎，这晴柔呢？等我见了这死丫头，我非得好好说说她。你说早就提醒过她，让她别瞎搞，别瞎搞。这下好了，搞出事了吧？肯定是给谢延琪那小子戴绿帽子了。我呸！胡说什么呢？哎呦喂，我的小祖宗哎，你总算出现了，赶紧说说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啊，这好好的婚事，怎么说黄就黄了？哎，晴柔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我尹晴柔是打不死的小强，放心吧，我有办法。啥办法？这样，我们冒充宫女太监，然后偷偷溜进宫里的宗祠，趁着大婚的时候就赶紧打开龙脉。哎呀，我去，我以为是什么好主意呢，说了半天是去陪葬啊！哎，你能不能听他把话说完啊？碎嘴！我已经托人找好了关系，帮我们进去，只要我们动静不大，应该没有问题。
了，大不了一死，赌了，说不定还能回去呢。那我们就到时候见机行事。哎，大同，那你真的不穿越回去了？哎，我就不回去了。阿广，大同，生死在此一搏了。是你的哎，我说你装那么多干嘛呀？这东西到咱们那儿又不流通，猜不透是你的这好歹也是金子，等我回去了找人提炼一下。做不了曾说的假象，到最后散场。这些金子我可都是有数的，除非是我想给你。只是你不愿意坚强，等不到那所谓的天堂，于是你决定回家乡，做一个简单的模样。青柔，恕独孤冒昧，你为何非要去宗祠呢？我真的很难理解，到底有何缘由？这是一个不能说的秘密。只要你开口，我会助你一臂之力的。独孤，你帮了我很多，有些事情我想靠我自己。事到如今，看来你还是把我当外人。不是独孤，你对我很好，我知道，但此去一行，肯定是一条不归路。我不想连累你，就让秦柔在此跟你好好道个别吧。再见了，好朋友。青柔，你这到底是何用意啊？好啦，不说这些不开心的了，让我们再去逛逛街吧，像以前那样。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了。好啦，走啦，走啦，哎呀，走啦。